年前，每逢相遇当溜溜，通了我好，你是我的子，你做伴出去，一条拖命到当的故乡地，无偌久你就一面乌乌爱上。你敢知讲你死了后，确实你只是安看一个鬼，今仔日就是你的忌日。我只是在此向你吐露我的心事。别管你那死掉了无事，你都爱保庇，让我早日的当甲咱的囝长好。哎呦！清楚一个亲人啦，我决定要来问我，人讲救人一命值千金，我去准备救我吃。相信啦，十岁啦，十岁啦，亲人啦，抬头一看，都唔知我身何边，莫非这是你的厝内面吗？是啦。我睡不下，外面的世界这么劳动，我出去看，看你魂到底不能问我，是我给你炸倒你来啦。原来是你是，龙斌，我是龙老过头，小魂到底在门塔口，也多忙了，你救命！你跟我说多声，既然你人来感觉平安就好。小林啊，你今麦感觉如何呢？啊，十分的天仙呐！不怪啦，一路逆路，啊，出国人无拄啊路站，你莫嫌这歹所在，啊，无就硬起来坐，看卡一个休困一个。是啊，你是。是啊，多谢老五你。好技术，阿姆，有三大事是要来请问你，好事嘞。此地只有你我两个人。我看道上卖这么些些物件，究竟你是伫咧做什么呀？哇，我是伫咧祭拜鬼王府。哦，你讲你祭拜你的王府？对啊，为什么？你身躯边奈无看见你的囝儿逝世咧？